国好声音第7季的比赛结束了，李健队伍当中的但曾尼玛夺得了冠军。但是方为了弥补其他3位导师，也是为了延续好声音的火爆，于是在澳门了一次演唱会，而演唱会也是采取的攻守双方的比赛规则，最终哈林的队伍获得了冠军。在比赛当中有一幕让我们印象深刻，那就是李健抽取自己战队学院到时候他抽到了康树龙。就在这个时候，4位导师还有所有学员们都表现都特别兴奋，因为康树龙一直都是好声音上的热门，而他也和冠军但曾尼玛同属李健战队。其实大家都知道，每一位导师都有自己最喜欢的学员，而李健心中自己最好的徒弟正是康树龙、周杰伦、谢霆锋以及庾澄庆也都有着自己的得力手下，但是康树龙的表现却实在对不起李健对他的栽培。在康树龙第1次登台的时候，他的一首《魔鬼中的天使》得到了全部4位导师的支持，4位导师也公开表示希望得到康树龙到自己的战队里来。最终康树龙选择了李健，李健战队在后面的比赛中，康树龙都被作为战队中的主力来出现，但是他却连着输了2场最为重要的比赛，直接将李健的队伍推上了绝路。最终多亏但曾尼玛的出色发挥，才让7强当中出现了一位李健战队的选手，而另一位热门赵家豪也是因为康树龙的实力被淘汰了。为了让康树龙得冠军，李健2次做出牺牲，就连规则他都改变了，还牺牲了自己战队的队友。但是康树龙却一心在宣传自己的饭店上，这也是评委淘汰他的原因。不过令人欣慰的是，这次的澳门之旅，康树龙没有让导师们失望，这首《魔鬼中的天使》赢得了全场观众的欢呼，同时也得到了4位导师的一致好评。谢霆锋也表示了自己的遗憾，希望能够找到转身键，再次为康树龙转一次身。可见谢霆锋从来就没有放弃过对康树龙的追求。如果康树龙当时选择了谢霆锋战队，最终的结果会是怎么样的呢？